他是世界上最狠毒的婴儿。妈妈只是亲了他一口，瞬间就栽倒下去，口吐鲜血而亡。父亲将他抱回家中，贴心照料，结果只是喝了他一口奶，竟是直接七窍流血而死。失去父母的孩子成了孤儿，被好心的护士林丹收养。殊不知这个可爱的婴儿将会给自己带来怎样的灾祸。他给孩子取名三三，将他带回家中贴心照料。林父林母对孩子也甚是喜欢，把他当成亲孙子看待。唯独家中这只一瞳小猫似乎对孩子充满了敌意，看到他就竖起了飞机耳，还会在深夜爬上婴儿车，嘶吼着对孩子发出警告。这天林丹用孩子喝剩的奶水拌着饲料喂养附近的鹦鹉，谁知林父刚回家就发现鹦鹉竟都离奇毙命。这一系列怪事终于让林丹起疑，他鬼使神差地拿起奶瓶，决定尝一下有没有毒。好在关键时刻，小猫纵身一跃将奶瓶打翻，随即便以身试图，用自己的意思警醒主人。林丹被吓得连连后退。